你五年了。立委赖平于24日为了回避访问，在追逐中惨摔，当场大怒，怪记者推他，变成今日最火新闻。紧追时事的网红馆长立刻现学现卖，上演连滚带翻的模仿秀，短短时间已经超过几万点赞。影片曝光后，网友纷纷被馆长夸张演技逗乐，直说实在太像了，笑到眼泪要流出来啦！糟糕，这个演技我不知道哪个比较好啊！不要推我！为什么要推我？为什么要推我？为什么要推我？哪一台的记者？哪一台的？你妈为什么要推我？为什么要推我？